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小叔，这里是一个专注聊养生的频道。如果您对养生感兴趣，可以订阅我们的频道，您一定会有不错的收获。如果你有什么疑惑或建议，欢迎在评论区留言，我们会在线等着你的来访交流。对于过敏，小叔一直在思考。有人说花是我的敌人，因为我对花粉过敏；有人说空气是我的敌人，因为我对灰尘过敏；有人说芒果是我的敌人，因为我对芒果过敏；甚至有人说太阳是我的敌人，因为我对紫外线过敏；甚至还有人说远离男人，远离毒品，因为我对精子过敏；甚至更有人说大米面粉都是我的敌人，因为我对大米面粉过敏。很多人其实并不是过敏，而是被过敏。现代医学实在黔驴技穷了，又得给患者一个说法，只好给你一个过敏的病名。从春天到夏天，从头到脚都会过敏，所以我们仅仅把目光聚焦在过敏源上，退避三舍，一辈子不接触任何让自己过敏的东西。但是我们的病并没有治好，这不过是逃避，不是治病。你会无奈地发现，你根本就逃不掉过敏源的手掌心，因为它无处不在。你能一辈子不见阳光吗？你能一辈子不吃主食，不吃米饭，不吃馒头吗？你能一辈子不结婚生子吗？至于螨虫灰尘更是无处不在，你怎么逃也逃不掉。我们一定要思考，到底是自己的身体出了问题才导致的过敏，还是过敏源导致你身体出了问题？造物主造人的时候难道就分3、6、9等，让你对紫外线过敏，让你对花粉过敏，而让另外一些人对紫外线花粉不过敏？不会，我们生而平等。一开始我们并没有过敏，只是不知道什么时候我们就突然过敏了，因为我们在不知不觉中做了伤害自己身体的事情，量变到质变，最后过敏了。当我们过敏的时候，是不是应该先从自己身上找问题，而不是一味把责任推给过敏源？黄帝内经云：正气内存，邪不可干，邪之所凑，其气必虚。我们唯恐躲避不及的东西，我们害怕的东西，那些让我们过敏的东西，从中医角度来说都是外邪。如果我们正气充足，这些外邪是无法击垮我们的。我们学哲学也学过这样的道理，外因必须通过内因才能起到作用。通俗的说，没有内鬼引不来外贼。今天小叔分享的方子，从自身的角度出发，从加强正气的角度出来，解决你的过敏困扰。可以说这是唯一一个专门针对过敏的方子，而且效果显著，很多人因此受益。这个方子名字就叫做过敏煎。这个方子的发明者是享受国务院特殊津贴的著名老中医祝臣宇，名师出高徒。祝臣宇是民国时期4大名医施金墨的高徒。当年民国政府要废除中医，施金墨先生奋不顾身，站出来与广大中医同仁挽救了中医。这个过敏煎方子只有4味药：防风10克、银柴胡10克、五味子10克、乌梅10克。非常简单的方子，简单的让人无法相信；非常普通的药材，普通到让人怀疑。这么普通的方子真的可以治疗过敏吗？是的，凡是被西医诊断为过敏体质的都可以用，不用怀疑。国医大师祝老用一辈子的心血与实践证明了这个方子很有效。小叔试图用自己的理解来为小伙伴们解读一下这个方子。祝老师大师，也许小叔的解读远远不能到位，请原谅。前面说过，很多人过敏是因为有外邪入侵，这些外邪最容易通过风邪进入我们的身体，比如花粉、灰尘。很多人过敏出现在春天，为什么？因为春天风邪最为肆虐，春天没有风是不行的。春风化雨，春风吹又生，春风有生发之力。风为百病之长，无孔不入，来去匆匆。而且风邪从不孤军作战，它会加寒加热加湿一起侵入你的身体。如果此时你的正气不足的话，身体就会过敏，会出现种种过敏症状，比如打喷嚏、流鼻涕，比如咳嗽，比如哮喘，还有各种皮肤病。皮肤病也是风邪的表现，内风与外风一起来。所以这个方子第一味重要的药就是防风。防风心温，心能散，温能驱寒。防风最重要的一个特性就是驱风，能够抵御外界的风，这种本草拔风吹不动。
别的草都是墙头草随风倒，它是如如不动，如泰山如磐石，任你狂风大作，它就是屹立不倒。因为这种特性，中医用防风来祛风，这种特性与另外一味本草毒火有异曲同工之妙。狂风暴雨之下，所有的花草都凋零枯萎，只有毒火纹丝不动，所以毒火也能祛风，是治疗风湿病的药。不同的是，毒火给人一种独立的感觉，独立需要一双强劲有力的腿，所以毒火药性走下肢，而防风药性走全身走表。它就像一个美丽而优雅的屏风，把风邪给你挡住了，又像女人的头巾，还像女人的披风。总之就是为你遮风挡雨的一味良药。没有了风邪，很多过敏源都不会来找你。另外，防风还可以把你身体内部的风赶出去。内部的风是什么风？是肝风，肝主风。正常情况下，肝风是不伤人的，是春风，是滋养身体的。但是一旦肝风大乱，就会伤人，会出现各种皮肤病。过敏间的第二味药是银柴胡。柴胡我们很熟悉，小叔说过很多次了，疏肝解郁药，还能疏风散热，生阳举陷。银柴胡与柴胡一字之差，但药性大相径庭。银柴胡有些凉，它是一种根，可以滋阴养血，因为性凉，所以可以凉血，可以治疗热邪进入血分导致的各种症状，比如血热导致的过敏性荨麻疹、过敏性紫癜等等。银柴胡与地骨皮有点类似，只不过药效没有地骨皮那么厉害。银柴胡清理血热的同时不伤阳气，是阴虚火旺药，退虚热我们一般会用它，实热就不适合了。银柴胡用在过敏间里有什么意义呢？过敏在西医看来就是身体的一种过度亢奋、过度反应。为什么会过度反应呢？因为你的血躁动不安，阴虚内热，内热就会导致血躁动不安，就好比锅里的水一直沸腾，弄得锅盖一直响一样。很多过敏性皮肤病就是血热导致的，银柴胡恰好可以凉血，让你的血安静下来，让你不再过敏。接下来就用五味子。如果说银柴胡主要作用是凉血，那么五味子用在这里就是直接滋阴补血了。要想血安静下来，不那么躁动，治标是凉血，治本一定要把血补足了。血属于阴，血足了，阴就只能治阳，血就不热了。五味子是一种非常特殊的药，同时具备5种味道，五味入五脏，所以五味子可以滋养五脏六腑之精，补五脏六腑之血。但是五味子又以酸味为主，所以直接补肝血，加强肝的收敛之性，让肝风不再乱动。如果肝风乱动，身体又有虚热，火借风势，风风火火，身体更加受不了，更容易焦躁、亢奋、过敏。所以治风先治血，血行则风停，把阴血补足了，身体里的风与热就慢慢消退了。五味子恰好有这样的妙处。最后再用乌梅来说一下，如果说过敏是一种外散，是一种不安，是一种躁动，那么乌梅刚好可以发挥它的特殊才能强大的酸收作用，让你安静下来。乌梅特别酸，酸就能够收敛，能够生津。乌梅小伙伴们应该很熟悉了，我们最爱喝的酸梅汤就是用乌梅做的。乌梅用在这里，对过敏性咳嗽、哮喘、腹泻都有很好的疗效。这就是助老的过敏间，于平凡中见真情。这个方子有收有散有补，有寒有温。防风散，乌梅收，五味子补；有寒有温，防风，五味子温，银柴胡凉。这4味药通力合作，共同奏响防过敏的交响曲。不过小叔有一点建议，如果脾胃不好的人，可以在这个方子加入白术10克、黄芪10克，效果更佳。为什么呢？西医说过敏不是因为你免疫力低下吗？中医认为身体的免疫力大本营在脾胃，所以强壮脾胃是防止过敏最好的方法之一，尤其是防止呼吸系统的过敏。世上本无过敏，说的人多了就有了过敏，愿你不再过敏。